正月前后养鹦鹉，橘子皮才是隐藏好物。很多鸟友不知道，家里吃完剩下的橘子皮其实是养鸟的天然好帮手，省钱又安全。学会这几招，一年能少花不少冤枉钱。我家养鹦鹉多年，今天就把实用经验分享给大家。家里有鹦鹉的一定要记牢。第一个妙用，鹦鹉身上如果出现雨湿、雨螨，不用急着去宠物店花高价驱虫，只要把晒干的橘子皮加少量青花浇煮10分钟，放凉后装进喷壶，轻轻喷在羽毛上，天然温和，驱虫效果很明显。第二个妙招，雨水前后气温偏低，温差大，鹦鹉容易呼吸道不适，出现呼噜声。这时用生姜加少量冰糖煮水放温后喂食，能温和舒缓，比乱买保健品靠谱得多。第三个最关键，正月前后正是寄生虫高发期，一旦鹦鹉出现精神萎靡、炸毛、掉毛、啄羽、拉异样稀便，就是体内外同时感染寄生虫，处理不及时很容易传染整笼。新手乱用驱虫药，往往只杀虫不杀卵，还容易伤鸟。真正省心的方法还是用养鸟圈公认的鹦鹉全虫清，一勺兑水100毫升，连续喂3到5天，体内线虫、蛔虫、毛滴虫、体外雨湿、螨虫都能清理干净，还能改善念珠菌问题。鹦鹉吃完毛亮，食欲好，身体壮。现在正是驱虫关键期，正品链接我放在视频左下角和橱窗，点我头像就能找到。别买高价假货。